好，各位网友，大家晚上好。今天是2025年的8月28号，星期四。今天呢，我和大家一起来解读一下中国人民银行的资产负债表。因为刚刚新的数据出来了也就是中国的中央银行它的资产负债表里面透露了哪些有价值的信息给大家。我准备给大家分享2点。第一点就是中国人民银行的资产负债表中对中央政府的债权从2024年开始到今年的7月份，有一个有意思的曲线的变化。去年1月份的时候，中国中国政府也中国中央政府对中国人民银行的这个负债达到了1.5万亿不多很少然后呢，到今年7月份是2.2万亿也就是说呢，其实增加了将近有7000亿。但是呢，这中间有一个变化更加有趣。有趣在哪里呢？去年1月份，也就24年的1月份1.5万亿的这个中央政府的这个债务然后呢，到2024年的12月，也到年底达到了2.8万亿。也就是说，去年中央政府向中央银行借款了将近超过1万多亿，1.3万亿然后从今年年初，也从25年的年初1月份的2.8万亿这样的一个债务，减到了今年7月份的2.2万亿这样的水平这个有意思的现象说明什么呢？说明中央政府呢在去年的时候的的确确通过财政政策向社会注入了很多的货币可能有各种贷款，也有可能各种的这种基础设施的投资建设那么到了今年开始在逐步的减少这种投资，减少财政政策的投入。那么虽然总体来讲今年的平均水平仍然要高于去年但是呢，从今年年初一直到7月份一直在减少。所以我们会发现中国的经济相对比较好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呢？就今年年初，对吧？到了5、6月份5、6月份的时候可以说是表现最好当时我也给大家分析过。但是一进入7月份，你会发现这个很多数据就急转直下。这说明什么呢？说明中国经济真的是好像就是一个生病的病人，你就要给他吊水不给他吊水的话呢，他就要出问题。这是中央政府的现在的这种财政政策的一个情况当然呢，就是说现在来讲中央央行中国人民银行，也就是中国的央行它现在也进行扩表，从24年到25年扩了大约有差不多1万亿人民币的一个扩表一个水平。那么这样的一个扩表的话呢，其实的的确确也给中国经济带来了短暂的一点点复苏的迹象，尤其在年初的时候。但是呢，中央银行一般来讲，它的操作就从年初它开始放水，然后呢，它就逐渐的又开始缩表也就到6、7月份它又开始缩。我看数据的话呢，从年初到现在，它已经缩了有7000多亿了。这也证明了，就是年初的时候它可以说放水放的比较多，然后呢，给上半年的经济带来一些亮点带来一些复苏。但是呢，因为它开始缩，对吧？从年初又开始缩表，到7月份数据又开始转差，这更加证明了中国经济现在就是被输血维持生命这是一个不争的事实，确实是这样的另一个角度也说明什么呢？我告诉大家还有一个数据，就是中央政府的这个存款。中央政府在这个央行的存款从去年平均来讲也就是现在的去年的数据呢是多少呢？是给我点时间我看一下，平均呢是4.6万亿今年呢达到多少呢？今年是5.3万亿也就是说增加了有7000多亿。你看中央政府不缺钱
中央政府不缺钱，而且中央政府的负债从年初到现在，它也在减少也就是说向中央银行的一个负债的情况呢，在从2.8万亿减少到现在的2.2万亿存款也增加然后呢，这个债务呢也在减少，说明什么呢？说明他日子很好过呀。中央政府现在钱不缺，但是惨的是什么呢？是地方政府，对不对？地方政府对房地产的财政的依赖高峰期达到70%，现在我估计至少也得就一半吧。那么现在房地产已经熄火了，大家都清楚。那在这种情况下，地方政府它的一个财政状况将会面临越来越巨大的挑战。这是中国现在我个人觉得确实一个比较大的风险点原因在哪里？因为中国是中央集权你现在的分税制中央是很好大部分税收都被您收走了，你现在钱很多大不了你向中央银行借款，对不对？你无所谓对吧？你现在钱用的多的可能花不完甚至没地方花。但地方政府个个可以说是哀鸿遍野，对吧？现在都很难，日子都很难过。那么这种状况持续下去，会出现什么状况，对不对？中国是中央集权，中央政府面对那么多地方政府，你救得过来吗？30多个省份，省下面有地区，地区下面有县这么多这种地方政府，如果都面临着财务的，或者大部分都面临着财务的压力或者财务的危机，那会不会带来社会的一些动荡这就是中国现在确实是面临的一个很大的风险这个是我从现在刚刚出来的中国人民银行，也是中国的中央银行，它的资产负债表中解读出的一些信息，供大家参考。第二个我要分享的点是在哪里呢？就是中央银行呢，从去年开始的的确确它通过放水的形式去向社会注入资金，主要的渠道除了中央政府向它的借款之外，还有一个呢，就是它向这个金融机构，主要是存款类金融机构，就是银行了，主要是银行了注入了很多的贷款比如说给这些个地方银行给这些个商业银行提供了很多的融资通过这个方式来注水，对吧？然后从今年开始的话呢，或者从去年年中开始到今年年中，有一个有趣的现象，对吧？对于非存款类金融机构，也就是说不是商业银行的，不是银行的金融机构，比如说证券公司、信托公司这个什么融资租赁公司，对吧？保险公司，对吧？信托公司这些个非银行的金融机构，贷款呢出现了翻倍的增长，也就是对他们的融资提供的就是越来越多的支持包括今年从年初到现在。对银行的这种融资的支持反而在减少，但是呢，对这些非银行类的金融机构的融资却在增加，也对他们支持在增加从去年到现在去年这个1月份到7月份和今年1月份到7月份相比的话，今年对这些非银行的金融机构的这个融资增加了5000多亿，这是个有意思的现象，对不对？现在来讲的话呢，商业银行我们看虽然说这个坏账这方面的确确是在恶化但是总体来讲，我们发现商业银行的资产负债表还是比较健康的，它的风险应该说到现在为止，我们发现的还是可控的。但是呢，一些非银行的金融机构就很难说了，这些非银行的金融机构可能的确确面临着巨大的风险包括那些所谓的资产管理公司，也是中国的那种4大资产管理公司，他们应该说日子不会好过在经济下行的情况下他们的收入、他们的坏账的、他们的一些个坏账的这方面的一些增长，都会对他们产生巨大的风险。所以中国现在的金融机构的风险我个人觉得不是在银行，至少现在来看不是在银行。虽然银行现在的主要是相关房地产方面的这些个坏账可能是一个主要的一个风险来源
但是现在来看，商业银行还能顶得住，但是很可能这些非银行的金融机构面临着巨大的风险。所以我建议大家呢，还是不管你的投资也好还是你自己的资产，包括存款包括购买一些其他的一些个金融资产，尽量对这些非银行的金融机构还是要小心。这是我给大家提示第二个风险点。好，今天呢通过对中国人民银行的资产负债表的解读我们可以读出一些有意思的现象，或者说我们能够看到一些存在的风险。这也是我给大家提示的，也是我自己研究这个资产负债表得出的一些结论，供大家参考。好，各位晚安。